就我上次在天台上拍视频嘛，拍了视频第二天就直接发烧了，测了一下确认了阳。关于这个阳呢，每个人的症状都不太一样，我主要是想问一下大家阳康之后的后遗症。我就发现我自己一直处于咳嗽状态，每天肺都要咳出来了，感觉肺随时要爆炸了，都不敢讲太多的话。办公室还有这个地铁上都是起此彼伏的咳嗽声，感觉就像暗号一样。问了一下身边的几个男性朋友，更多的说自己就是无欲无求，感觉就像高僧一样，有失去味觉和嗅觉的，没有完全的恢复。我发现呢，更多的咳嗽呢都属于女性偏多一点。大家对于这个治疗咳嗽有没有什么好的秘方？